国官方发布的宣传片中，自2017年来被中国当局任意逮捕或被判处重刑的维吾尔干部和知识分子遭恐怖主义指控。中国对外宣传频道 CGTN 播出的名为《影音中的战争》的宣传视频中，此前因两面人指控被捕的一些维吾尔干部和知识分子面临新的指控。宣传片中被失踪多年的一些维吾尔族干部和教育工作者认罪，称与海外恐怖分子和分裂主义者有联系。在中国官方媒体或圈中媒体上播放的犯罪嫌疑人的电视认罪，是中国政府宣称的法治社会的一个特色和产物。宣传片中，前新疆政法委员会负责人巴乌东、新疆教育厅厅长沙塔尔沙乌提和前政府秘书长阿里木江麦麦提明等在镜头前认罪。法国外交部长勒德里安近日在一法国媒体服务机构的采访中，谈到了中国在东突厥散所犯下的侵犯人权行为。在谈到维吾尔族种族灭绝的问题时，勒德里安部长暗示法国准备认定中国的侵犯人权是种族灭绝。勒德里安说，种族灭绝一词是司法机关的职能。众所周知，中国当局被指控破坏维吾尔族，我们准备讨论和考虑东突厥散是否发生种族灭绝。法国外交大臣勒德里安以前曾要求联合国人权委员会访问东突厥散。在美国和加拿大之后，荷兰议会于2021年2月25日承认中国在东突厥散犯下了种族灭绝罪行。因东突厥散棉花问题而在中国遭遇抵制风波的国际服装品牌 H&M 星期五被中国当局约谈。中国多家媒体和网站星期五援引网信上海的消息说，近日网民向管理部门举报 H&M 官网存在问题中国地图，上海市规划和自然资源局立即通知其迅速改正。中国官方说，该公司官网上存在问题中国地图。官网的运营公司在接到通知后第一时间纠正了错误，不过中国官方没有说明是哪张地图，也没有说地图上有什么问题。H&M 对东突厥散发生的侵犯人权的指称表达关切，并表示将不再使用东突厥散生产的棉花的声明最近在社交媒体上再次出现后，其产品在中国遭到受官方鼓励的大规模抵制。据中国媒体报道，4月4日4时28分，浙江省海上搜救中心接报，江苏济渔船在珠山朱扎舰以东约100海里处沉没，船上约20人。接报后，浙江省海上搜救中心第一时间启动应急预案，载至8时，已有13人被救起，其中5人生还，8人死亡。目前搜救工作仍在继续。另一方面，来往沈阳与海口的沈海高速公路在江苏段发生严重交通意外，至少11人死亡，伤者人数有待统计。新华社报道，事故在凌晨1时许发生，一辆大货车穿越中央护栏后与一辆载客巴士相撞，巴士侧翻，后面2辆货车相撞。1990年4月5日，中国军警在东突厥散喀什地区巴人镇对无辜群众进行大规模血腥屠杀，导致数千名维吾尔人死亡。1990年4月5日对巴人起义的血腥镇压，是中国系统性镇压维吾尔族及其合法要求的一部分。今天，中共对东突厥散的维吾尔人和其他突厥穆斯林不人道待遇再次表明，中国字典中没有注入民主或公平之类的词。1990年斋月期间，维吾尔人的合法要求遭中国当局的武力镇压。同时，为鼓励汉族人迁入东突厥散，中国政府一直在鼓励定居者获取免费住房和免费医疗保障。中共的所有这些方法都是为了消灭维吾尔族的身份，并杀死维吾尔族的自尊心。在巴人大屠杀的31周年之日，我们向为争取自由、正义和维吾尔族人民的权利而丧生的那些烈士致敬。